比武开始。 雪、啊，你怎么来、啊、了？柳梢呢？他替我应战，我不放心。柳梢不在这儿，我你去。 柳少，一个绣花枕头，要能耐没能耐，要修为没修为，也敢妄自出头。我这是银丝蛇鞭，凭你也敢躲？阿西小姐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不要怪柳少，跟柳少没有关系，都是我的错。给柳少求情，凭你也配？下贱厨娘的女儿，永远都是下等人，活该被人踩在脚底。进了侯府就想逆天改命，反正你的下贱爹也不在乎你的死活。 赔点银子便是，还敢攀着这绣花枕头来挡我的道？想我饶柳梢？行，你自断双臂便是。或许我能放他一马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 跟你没关系。够了！你未曾经历苦难，不曾受过折辱，不懂良善之女，你和我们不一样，你不知道吗？像你这样的人，才是最可悲。 你还教我做人，凭你也配？小雪的双臂，我还偏就要你。刘光斩的建议是什么？我有三尺锋，斩尽不平事，这就是刘光斩的建议。对于高高在上，随手撒钱、不知人间幽谷为何物的李大小姐来说，太过于复杂。我有三尺锋。 不平身！你的手已经废了，像你这种人，不配做五阳侯府的弟子刘刘。流光斩，柳梢，柳梢醒了！柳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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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白风师姐，我有没有看错？啊刚刚柳梢使的好像是主上的流光斩。 女子比武胜者已经选出，正是柳梢师妹。哦，是吗？柳梢，你赢了。回主上，我不仅赢了，还练成了流光掌，不用像金叶子一样被你捏得粉粉碎了。你既然赢了，嗯、这哼今年的弟子可比往年的要有趣多了。陆离啊，你刚刚说你的愿望是想要什么？ 我弟子，弟子弟，弟子和王翦亲如兄弟，求主上开恩，晋升王翦。谁？我，我过来，快点，快快快！快险，别上，有情有义，好，我准了。谢主上。刘双啊，那你呢？你可有什么心愿啊？ 还请主上给小雪一个机会，以他的能力，已经超过府中许多弟子了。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真的吗？好，今日本侯高兴，都准了。谢祖上。谢谢主上不过柳超和陆离，作为今日的第一名，你们二人可还要通过灵火的试炼。灵火？什么东西啊？